6年浴血奋战，他以赫赫战功赢得龙神封号，却在巅峰时遭人暗算，身中剧毒。失去记忆的他流落四方，家业被夺，妻子受尽欺凌，最终被迫改嫁。1年后，他记忆苏醒，龙国最强战神终于归来。我终于想起自己是谁了。你们不要过来！嘿嘿，老大，反正最后还得卖厂子里去，便宜谁不是便宜？要不咱们就……好主意啊！这妞长得水灵，现在厂子里最便宜也要1000块一次，这30万就是300次，咱们兄弟几个不能亏。别过来！嘿嘿，小妹妹别害怕，哥哥只是跟你玩的游戏。哥哥。当女孩喊出哥这个字的时候，楚修听见熟悉的声音，瞬间找回了所有记忆。哥，你哥哥都死光了，哪里还有哥哥？叫吧，今天就是叫破喉咙也没有人会来管你。就在这个时候，一个人影快速地冲入了巷子。放开那个女孩！你他妈谁啊？找死！小混混随手抄起腰间的钢筋，甩向楚修。楚修抬手挡住钢筋，猛地一捏，被抓住的那一部分竟然被捏成了粉。2个小混混对视一眼后，疯狂地往巷子外面跑。谢谢你，兰兰，我是楚修啊。你说什么？女孩听到楚修这个名字，整个人都是愣的，因为楚修已经整整消失了7年。二哥，真的是你吗？没事了，二哥回来了。大哥现在怎么样了？大哥死了。谁干的？是二嫂，她背叛了你，还联合王家吞并了大哥的公司。林子啊，我当初真是看错她了，真是最毒妇人心。那你嫂子现在在哪？大哥去世之后，林子就把西西带回了林家，还把西西的姓都改成了林。我从来就没有见过这么绝情的女人。我楚修的女儿怎么可能跟别人姓？兰兰，把手机给我。楚兰把手机递给楚修，楚修拨通了一个号码。谁？我在西江省南城。是龙帅回来了，兄弟们就知道龙帅您还活着。楚修挂完电话便往巷子外走。哥，你去哪？林家。快点，今天是阿紫和王凯的婚宴，我们做爸妈的怎么能迟到？急什么？又还没领结婚证。你懂个屁！王凯可是说了，楚修那废物的死亡证明今天就能办下来，办完婚宴就去领证，领完证后，我们和王家可就是亲家了。这时，一个与林子长得一模一样的女人走了过来，她是林雪，林子的双胞胎妹妹。她明明还活着，为什么你们要给她开死亡证明？她是谁？楚修。全南城的人都当那废物死了，就你这些年天天嚷着他还活着，活什么活？我看他早就不知道死到哪座坟里去了，说不定早就成了地底的一坨废土。你给我闭嘴，不准你这样说他。好啊，你敢让你妈闭嘴，真是长本事了，你这胳膊肘往外拐的赔钱货。要不是你们当年让我以林子的名义嫁给楚修，后面也不会发生这么多事了。你给我闭嘴，不准再提这些事了。楚修已经在大门外站了许久，眼神冰冷的近乎要杀人。他的听力远超常人，虽然距离大门还有10米，但是刚才屋内的话一句都没落下。见屋里有人出来，楚修迅速找了个地方躲起来。你在家好好带着孩子，今天是你姐姐的婚宴，不要让这孩子出现在王凯和你姐的面前。要是连个孩子都带不好，我看你也别在林家混了，趁早嫁出去算了。我知道了。是你。你是林子还是林雪？对不起，你认错人了，我还有事，你别再来了。林雪，我已经知道事情的真相了，你放心，我会弥补一切。当他走出林家之后，一辆车牌号 A99999的劳斯莱斯幻影停到他身边。此时车上有人走了下来。是铁狼失职，没有早日找到龙帅。这不怪你，快起来。还有，兄弟们都怎么样了？自从龙帅失踪之后，我们的兄弟大多都以各式的原因被革职，或者是逃去了国外。现在仅存的只有我和猎鹰、鬼压几个，再就是地京和各省以及军区中的一些暗棋。楚修进入车内，一个穿着职业装的女人正恭恭敬敬地坐着。江家江景玉见过楚先生。江董。楚先生客气了，叫我小江就好。你们江家与林家、王家能否有什么业务合作？为楚先生的话，我江家刚以30亿拿到太子湾地产，正在寻找联合开发的建材和施工公司。林家和王家正在积极争取。你听好，我会注册一家新公司，你们江家以太子湾项目入股，同时我将增资至100亿，项目过程由你们江家负责。公司名字就叫雪竹林，邀请林家和王家与你们合作，但是不能暴露我的身份。是，楚先生放心，江家绝对遵从。龙帅，已经查到林子和王凯的婚宴酒店了，万豪大酒店。走。呸，这女人真不是东西，您还没死呢，就等不及和别的男人结婚，恶心。我们今天可是来给她惊喜的，准备好了吗？已经按照您的吩咐准备好了。你放心，死亡证明我已经让人弄好了，只要盖完章就生效，等婚礼办完了，我们就可以去领证。哼，那就好。对了，
楚修的妹妹楚兰现在怎么样？我办事你还不放心？最多1个月，南城的夜场又会多一个卖的。手下人跟我说了，楚修他大嫂现在就干得挺不错，到时候我让人把楚兰那小妞送过去，跟他大嫂作伴。做得不错，奖励你一下。林子踮起脚，在王凯脸上亲了一口。司仪抓住这一幕，连忙开口道：“新郎新娘迫不及待入洞房了。”就在这时，大厅的门被打开，楚修走了进来，铁狼跟在他身后。龙帅，死亡证明已经改好了。你先退下，有事我会叫你。是。铁狼扫了眼礼台上的林子和王凯，随后转身离去。而宾客们看着消失了7年的楚修，开始议论起来。我去，这不是楚修吗？消失7年了，终于回来了。这林子还没有离婚，就和王凯举办订婚仪式，楚修头上的帽子可真够绿的。林子注意到宾客的轰动，循着宾客的眼神看过去，看见了楚修。楚修，你怎么还活着？我为什么不能活着？你不会是在外面混不下去，打算回来蹭吃蹭喝吧？你的脸呢？真恶心！这不就是上门女婿吗？没想到这年头还能看到赘婿，真有意思啊！没想到盛极一时的楚家竟然有个这样的废物。保安，把这个男人给我轰出去！我可是你的法定丈夫，为什么要把我轰出去？楚修没有理会林子，而是走到一旁的餐桌坐了下来，开始平静地吃起了东西。林子刚想继续开口，王凯这个时候拉住林子，自信地笑着，示意让自己来。楚修，好久不见，让我来告诉你，你为什么要出去？好，那我可要好好听一下了。原因很简单，你现在在法律上已经是一个死人了，所以我现在正式宣布，从今天开始，你和林子江再没有任何的关系，而我将会成为她的丈夫。当然，你可以换另一个身份重新去登记。你要是找不到路，我很乐意帮你这个忙，只是取名这个恐怕不能用原名了。我想想，不如叫做楚南怎么样？你怎么证明我死了？如果我没死，你又怎么办？不信吗？那我们就打个赌，在场的都是证人。要是我能证明你死了，你就裸体从这里滚出去；如果不能证明你死了，那我就当着所有人跪下给你磕10个响头。老子是王家家主，说到做到。好啊，这个赌你输定了。司仪兄弟，麻烦把我的手机跟后面的大荧幕连接一下，我让我的人把证明传过来。好嘞。楚修，既然你给脸不要脸，那我就让你死个明白，也让在场的各位见证一下，省得某些废物在这里混吃混喝的。从司仪手中接过手机之后，王凯拨通了一个电话，同步在荧幕上显示是王家公司的一个副总。给我听好了，马上立刻把楚修的死亡证明发到我的手机上。哼，你也就还能赖这么几分钟，等会儿文件发来了，你就立刻给我滚出去，看见你就倒胃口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宴会厅中有着叮的一声响起，连接王凯手机的荧幕上，聊天界面顿时出现一个文件，文件名写着楚家饭桶死亡证明，满堂又是一阵嘲笑声。楚修，好好睁大你的狗眼，看清楚。看到了吗？你个死废物，真是给脸不要脸！快点脱光衣服滚吧！楚修，我以前怎么没发现你的脸皮这么厚呢？然而现场的宾客一个个的脸色很是精彩，不少人看着荧幕忍不住捂着嘴笑了起来。阿紫，快看快看呐！王凯和林子也都感觉到了不对劲，下意识猛地转身看向荧幕，脸色瞬间变了。两人身后的荧幕显示的的确是死亡文件，只不过死亡人姓名王凯，死因吃屎撑死，还配上了一张王凯满脸是愤的大头遗照。最搞笑的是，这份文件竟然还盖上了官方印章。怎么会这样？妈的，这是谁弄的？刹那间，荧幕上的画面消失，楚修抬眸看向王凯，所有人的目光集中在楚修的身上，跪下。想不到楚修居然来真的！今天这份子钱交的值啊，既能吃饭，还能吃八卦。楚修，你别欺人太甚！我欺人太甚？别说了，今天的订婚仪式就此结束。别啊，我手里的瓜子还没吃完呢。就是，我还没吃爽呢。诸位不好意思，发生点意外，今天的婚宴到此结束，还请诸位。就在这时，江景玉走了进来，王凯紧张地凑过去。江董您好，我是王凯，您叫我小王就成。能见到江董，真是荣幸。我今天来是有2件事，第一是恭贺2位新人订婚快乐，第二也是为了公事，
我们江氏已经以太子湾项目入股雪竹林集团，成为雪竹林的小股东，并且受雪竹林董事长所托，想邀请林家和王家成为我们的建材合作商与施工建筑合作商。话音刚落，所有人都愣住了。江家可是南城3大巨头家族之一，连江家都只是个小股东，雪竹林集团的实力一定在江家之上。这富豪江景玉主动提出要和王凯合作，王凯听完后愣在原地。你没听错，我们江家以太子湾项目入股雪竹林，只是一个占比30%的小股东。但太子湾项目的第一期启动资金规定为5个亿，行业规矩由承包商垫资进行。我相信以2位极贵公司的实力，应该没有问题。当然没问题，谢谢江董给我们这个机会，真是太感谢江董了。江董跑这么远，一定累了，快请上座。别急，还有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雪竹林公司之所以选中你们2家，除了看重公司的资质，再一个就是你们2家之间的结合，只有给出合法的结婚证，合作协议才可生效。这并非是对你们的不信任，而是对合作的互相尊重。毕竟婚礼可以是假的，但结婚证一定是真的。话音刚落，林子和王凯都看向了楚修。如果没有楚修，这个条件对于他们来说完全不是条件。对了，雪竹林董事长还特意嘱托，他只和有诚信的人合作。刚才我进门之前，好像听到王家主正在和人打赌，不知是输是赢。按照赌约，我要跪着给楚修磕10个响头，真他妈丢脸！王凯的目光看向身边的林子，林子对王凯使着眼色，拼命的在暗示王凯赶紧跪下磕头。好好，不就是磕头吗？磕完后，王凯猛地站了起来，发疯似的赶走了所有宾客。等宾客走后，整个宴会厅只剩下林子、王凯、楚修和江景玉。我给你100万，我们离婚。楚修，你他妈的算老几？就你也值500万？错了，是5个亿。楚修让铁狼调查过，林王2家的流动资金是5个亿，这也是他为什么让江景玉说出太子湾项目第一期资金是5个亿的原因所在。想要搞垮林家和王家，就要先切断林王2家所有的流动资金。你个废物，你凭什么敢开口5个亿？你怎么不去死啊？你们不给也没关系，大不了我和林子一辈子绑在一起。真是气死我了！以2位公司的实力，5个亿应该不算什么，这也是雪竹林董事长看好2位公司实力的原因所在。更何况太子湾项目做成之后，2位的收益至少在数十亿之上，希望2位能够斟酌清楚。不就是5个亿吗？我给就是了。好啊。等楚修离开之后，江景玉也是笑着和林子2人简单告辞。不过他是看着林子和王凯通知财务汇款后才离开的。妈的，整整5个亿，那可是我们2家账目上的所有流动资金。别气了，这太子湾项目可是个千载难逢的机会。不说别的，光是做成这个项目，你就可以昂首挺胸地踏进王家主脉，还能把那5个亿赚回来。那我们的项目启动资金怎么办？依照行业规矩，太子湾第1期的5个亿，我们2家要垫资进行。现在我们2家公司账户没钱，怎么做项目？你忘了楚修还有个女儿吗？只要楚修死了，给他的那5亿就自然由那赔钱货继承，而我是那赔钱货的法定母亲，那5个亿不就又回到我们手里了？我们动作必须得快，他既然刚回到南城，肯定会去祭奠他的大哥楚河，咱们就在那里动手。我怎么没想到？我这就去安排，要在南城搞死楚修这崽子，轻而易举。不过要注意，楚修是军校出身，要安排妥当，动点脑子。我知道。明日为我兄长祭奠的物品准备的如何了？龙帅放心，已经全部准备好了。另外，属下收到消息，王凯和林子会在墓园里对您动手。正好用他们的血来祭奠我的兄长。龙帅，林子和王凯已经将5亿汇了过来，同时我也按照您的意思把离婚协议寄给了林子。接下来只要逼他们向银行借贷，再证明他们的公司资质是假的，3天内他们就会被银行催债，资金链也会断掉。另外，我刚刚从帝京得到消息，朝廷内部将会进行新一轮的清洗，主要是针对我们这帮兄弟。属下建议龙帅尽量不要出面，哪怕是南城这点事，龙帅可全权交给属下处理。我明白了。我向林雪求婚的事情准备的怎么样了？放心，已经准备妥当。这时，他们注意到林雪正在擦拭墓碑，墓前还放着一束海棠花。你在这里等我。属下明白。你多久来一次？我猜你3天来一次，对吧？兄长在世的时候最喜欢的就是海棠，而海棠花的花期是3天。林雪小姐，
有个问题我一直很疑惑，不知道你能不能给我个答案？什么问题？既然你喊我姐夫，那你为什么要每隔3天来为我的兄长扫墓献花？你误会了，平时是我姐姐来的，只是她今日有事，所以让我替她来扫墓。真的是这样吗？林雪继续擦拭着墓碑，一不留神，手腕上的红绳掉了。红绳上的小石子刚好掉在楚修面前，楚修捡了起来。这个石子是不是还有另一半？不值钱的小玩意儿罢了，姐夫要是喜欢，就送给姐夫了。楚修看着林雪，听着这番话，心里有着一种割裂的痛楚。自己失踪太久了，让眼前这个女人连面对自己的勇气都没有，相见却不敢相认，相爱却不能相知。不用了，我这里刚好有另一半。两枚石子的缺口处刚好可以完美契合，因为这是他们的定情信物。姐夫，你真的误会了，我还有事，告辞。林雪用手捂着嘴，一路小跑离开了墓园。铁狼见状，迅速走到楚修身边。龙帅，嫂子她，要不要追上去？不用了。哥，是我回来晚了，让你被小人所害。自从兄妹3人双亲过世后，楚修和楚兰是被楚河养大的。如今楚河被小人所害，楚修发誓要给他报仇。我们走吧。林雪突然跑了回来，在他的后面有10多个手持砍刀的混混。小混混们将楚修3人围起来。楚修，不，姐夫，这群人守在墓园门口。到我身后来。龙帅，这些人交给我。楚修，这都是你自己找死啊！敢在我老大婚宴上搞事情，今天你就跟你那死大哥一样，见阎王去吧！想不到世上还有这么厉害的人。楚修并没有继续看铁狼与这些混混的战斗，而是转身看着墓碑。这时，有一个壮实的汉子举着刀冲向他身后。龙帅，小心！你这是找死！楚修徒手夹断刀片，随后将刀片扔出去，刀片划过混混的手臂。好好看看你的周围，就算你再能打又怎么样？你们不过就2个人。混混说完后，以楚修为中心，周围再次有着大批的人影攒动，至少500号人。都给老子听清楚了，砍一刀10万，多一只手20万，卸一条腿50万。呵呵，你不会以为只有你们才有准备吧？遵我龙神令，杀无赦。是。不超10分钟，所有混混都被解决了。林雪也被楚修送回了林家。我这是到家了吗？阿雪，你可知道你自己身上背负着的重要使命？什么意思？你个傻闺女，你姐夫已经把聘礼送来了，那聘礼可贵重了，光一个镯子就得3、4万。什么聘礼？阿雪，你也知道太子湾项目现在是由我们灵王2家负责，而且雪竹林那边也极其看重我们2家的合作，所以我和你姐夫王凯决定亲上加亲，把你嫁给王俊，婚礼就在明天。这不仅是为了公司着想，也是为了你个人的婚姻大事着想。还愣着干什么？还不快谢谢你姐！要不是你姐，你能有这么好的亲事吗？林雪心里明白，林子嘴里说的亲上加亲，无非只是一个说辞。现在的林家家主和王家家主已经结婚，还能有比这更亲的吗？嫁不嫁自己根本不会产生影响。不，我不嫁。林雪，你知道自己在说什么吗？你敢违抗我？林雪，你给我听好了，嫁不嫁不是你说了算，这个家我说了才算。明天你嫁也得嫁，不嫁也得嫁。我说了我不嫁。贱人，敢顶撞我，真是反了你了。妈，把那个小赔钱货给我送出去，从现在开始不准他和那个小赔钱货再见面。姐，求你了，不要让我和西西分开。他只是个6岁的孩子，他还有先天哮喘。你个死丫头，你是不是脑子有病？你姐说什么就是什么，还敢顶撞你姐？你是要死啊？那就这么定了，婚礼就在明天下午3点，记得准时来参加。与此同时，楚修和铁狼在会议室里开会。铁狼的电话响了，接通后脸色大变。铁狼深吸一口气，向楚修开口道：“龙帅，林家嫂子出事了。说，林子今夜宣布，以家顾王林2家关系为理由，明日就要把嫂子嫁给王凯的弟弟王俊，并且将西西小姐送出去抚养。通知林子和王凯，让他们在明天10点之前将第1期的5亿项目资金汇入太子湾项目账户。另外，给南城豪门贵族发出宴会邀请，明天雪竹林要举行太子湾项目发布会。”楚修得知自己的妻女被迫分离，还不能暴露身份的他决定让属下出面。铁狼，马上派出全部人马去找西西。是，这次我一定要他们付出代价。林雪已经在风雨中跪了3个小时。求求你，求求你把我的女儿还给我！你先把你姐哄好，说不定你姐高兴了，就能把那小赔钱货接回来了。你个死废物，谁允许你进入我们林家的？这南城就没有我去不了的地方。你怎么来了？是我来晚了。赶紧把我家林雪放下，
快给我滚！告诉林子，我的女儿若是少了一根毫毛，我会让她死无葬身之地。你这个废物王八蛋，就你还敢威胁阿紫？你那个贱种算个屁！跟你一样的低贱运，大晚上私闯民宅，信不信我让你吃牢饭？有本事你试试！与此同时，王凯和林子正在参加一场宴会，本来他们根本不够资格参加。不过就在太子湾项目被林王两家拿下的消息传出之后，林子和王凯瞬间就成了南城顶级名流中的香饽饽。林小姐、王先生，二位真是郎才女貌，天作之合啊！对，二位现在不仅参与了太子湾项目，还是雪竹林董事长跟前的红人。想来几年之后，我们南城肯定又要多出一对商界传奇夫妇了。瞧您这话说的。就在林子和王凯接受恭维的时候，他们的手机同时响了起来。不好意思，接个电话。稍等一下。两人打完招呼后，各自转身接起了电话。仅仅几秒钟，两人挂断电话，相视一眼。妈的，现在这5个亿没拿回来，拿什么汇款进项目账户？协议签订，按照业内规矩，一般都是7天内汇款。这雪竹林凭什么让我们明天就把钱打过去？规矩是人定的，那5个亿还没拿回来，我们只能以公司抵押贷款。还好我在银行有点关系，我会让他们在明天10点前放款。5个亿应该还是能够弄出来的。不管怎么样，一定要让雪竹林董事长认为我们对这个项目很上心。好，等这件事落定之后，我们就去走程序把钱收回来。反正楚修那废物也已经死了，也只能这样了。林子打了个电话，5分钟后他挂断电话。银行已经给我们放款了，那笔钱已经打给了雪竹林公司。第二天，楚修走进发布会，林子和王凯就发现了他，两人一愣，因为在他们看来，如果楚修还活着，就意味着那5个亿收不回来了。你怎么还活着？怎么，我活着是什么很不可思议的事情吗？楚修，你不过是运气好罢了。我送你一句话，活得了一时，活不了一世。就算你活着又怎样？你的女儿已经被我送去了黑市，听说这种小女孩价格还不低，至少5万。就在这个时候，礼台上有人说话了，在场所有人的目光都看向礼台。诸位，我是江氏集团江景玉，今天是太子湾项目发布会盛宴，感谢大家在百忙之中赏脸前来，让我们用掌声有请雪竹林董事长代理人铁狼先生上台致辞。原本林子和王凯脸上还带着笑容，但是当看见铁狼的那一刻，瞬间懵了。他们还记得铁狼是楚修身边的人，二人的脸色瞬间僵硬，下意识地看向楚修。只见楚修神色依旧平静地坐着。我要代替董事长宣布2件事：第一，雪竹林对林氏和王氏的背调结果发现了诸多问题，在此宣布项目合作作废。林子和王凯傻了，刚把钱汇过去就被通知解除合作。林子不禁好奇，这个雪竹林董事长到底是谁？他不由得看向楚修，不可能，绝不会是他。阿紫放心，我们肯定是想多了。雪竹林董事长绝对不可能是那种废物，毕竟他已经消失这么久了，没钱没势的，绝对斗不过我们。第二，今天不仅是太子湾发布会，还是董事长的求婚宴。为了表示诚意，董事长决定拿出雪竹林70%的股份，赠予这场求婚盛宴的女主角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宴会厅的灯光突然暗了下来，大屏幕亮了起来。请大家看向这里。林子和王凯将目光看向大屏幕，等二人回过神来看楚修时，发现楚修已经不见了。那个人该不会就是……阿紫放心，我们肯定是想多了。雪竹林董事长绝对不可能是那种废物，说不定他是自己先走了。如果雪竹林董事长不是楚修，那这个雪竹林董事长代理人昨天为什么和楚修在一起？就在这时，屏幕上出现了一个男人。这就算是求婚，也不用戴面具吧？很抱歉，这是董事长的意思。众人不敢说话，继续盯着屏幕。这到底怎么回事？是你？傻丫头，哭花了，妆就不好看了。西西我已经安排好了，她现在很安全，你不用担心。你已经知道了？我什么都知道，是我来晚了，让你受了这么多苦。这一刻的林雪再也忍不住，眼泪像线一样涌出。雪儿，嫁给我。林雪一直将楚家的负面、将楚河的死归结在自己身上，内心愧疚的她无法接受楚修的求婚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林雪走后，楚修将手里的戒指收了起来。宴会厅的投影也结束了，宾客们看完了求婚的全部过程。竟然有人会拒绝雪竹林董事长的求婚。江景玉这时候连忙站出来，将话题给压住。诸位，宴会正式开始，董事长嘱托大家吃好喝好。此话一出，所有宾客都不敢说话。楚修从套间里跑出来，恰好在路边碰到林雪，直接拉着她来到 4S 店。姐夫，你要干什么呀？我已经和林子离婚了，你不用再喊我姐夫。这一句话让林雪愣了愣，心里莫名有着一股欢喜，但是并没有表现出来。你带我来这里干什么？当然是买车。你要上班，又要接送西西上下学，打车不方便。这时的林雪已经换回了平常的衣服，所以当 4S 店员看到楚修和林雪时，眼中都是厌恶。哎，这位先生，你等等，这是我们店里唯一的一台保时捷911现车。
我想试驾一下。先生，这辆保时捷是我们店里的最后一辆，如果你进去试车，留下什么味道或者弄坏了车，我怕你赔偿不起。更何况这台保时捷911并不允许试驾。而就在这个时候，一个年轻女人牵着周永辉的手从2楼走了下来，声音嗲声嗲气。亲爱的，人家就想要那台保时捷911嘛。刚才试驾的时候，销售可都说了，这是南城最后一台现车。只要你乖，我什么都给你买。当谢微微走近的时候，他抬眼看见了站在保时捷911车旁边的林雪，眼中有着一丝诧异，接着就是蔑视轻笑。林雪，没想到啊，你也会来看保时捷，你不会是来拍照的吧？你好啊，微微，这位是你男朋友。林雪，我奉劝你一句，有多大能力就做多大事。保时捷这种店不是你们这种下等人该来的。从这条街往东500米，有一家50宏光，你们可以去那边看看。他是谁？公司的一个同事，估计就是想来保时捷店里拍个照发朋友圈。亲爱的，别管他们了，我们订车吧。周行长，我来给您介绍下这台车。这台保时捷是今年年初才。我有洁癖，不喜欢看到脏的东西。你先让他们出去，再来谈车的事情。是，二位还请离开本店，我们店只接待像周行长这样的优质贵宾。听到没有？难道要我叫保安？我们走吧。太久没回来，世道已经变成这样了吗？一个不长眼的销售，一个不要逼脸的小三，都敢这么豪横。亲爱的，你看，这个穷鬼竟然敢骂我！臭小子，饭可以乱吃，话不能乱说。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敢在我面前这样狂，你还想不想在南城混了？我告诉你，就算是南城3大巨头，也得给我几分薄面。林雪，看来上次在公司让你给我擦鞋的惩罚太轻了。你放心，以后我会想更好的法子，让你好好的舒服舒服。林雪在公司里也是受人欺负的那种。你过来。先生您好，请问您？你们店里有几台现车？大概15台。我都要了。啊？没有密码，直接刷。这不会是街边美发店送的洗剪吹优惠卡吧？笑死我了，打肿脸充胖子。当周永辉看到这张卡的时候，脸色已经微微变了。先生，我错了，我向您道歉，希望您大人大量能够原谅我。亲爱的，你为什么要向他道歉？他给这位先生道歉，立刻。你说错了，并非道歉。您说的是跪下，给他擦鞋。给他擦鞋？凭什么？他配吗？他算老几？快跪下给林小姐擦鞋。这个林雪背后的男人到底什么势力？为什么连周永辉也怕他？不用啊。跪下。周永辉拽着薛微微的头发，把她摁在地上，直接拖到林雪面前。快给林小姐擦鞋。我错了，林小姐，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就放了我吧。擦干净点，不然别想走出这家店。先生，您看这样可以吗？姐夫，已经够了，不用擦了。不用擦了。先生，那些车会有人来对接的。是，先生慢走。姐夫，西西他。放心吧，西西已经被我的人找到了，他现在在你朋友家，很安全。谢谢你。傻丫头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说完，楚修开着最新款保时捷，带着林雪离开4S店。林子和王凯站在包间里。妈的，我们现在怎么办？刚才铁狼先生说要解除合作。我有3个办法：第一，杀了楚修，只要他死了，那5个亿自然回到我们手中；第二，去雪竹林集团争取转机，只要我们诚意够足，就有一线机会；第三，去求南城西江支行的行长周永辉卖个情面，宽限我们2家一段时间，不要着急抽贷。好，就按你说的办。事情安排的怎么样了？我不想再见到楚修了，我一定要他死。你放心，这次绝对没有问题。我已经花1000万请到了杨刚，让他帮我们解决掉楚修。杨刚，那位连胜1000场擂台的南城地下世界第1拳王。没错，今晚我会跟他一起去做掉楚修这个狗崽子。对了，派人去查雪竹林那位铁先生和楚修是什么关系？我怀疑这次项目出问题，就是楚修在暗中搞的鬼。好，我马上派人去查。楚修送林雪和西西回家后，自己又回到了办公室。龙帅，那几个人贩子怎么处理？这还需要我来教你？属下明白。不一会儿，铁狼带着1个人回到办公室。龙帅，人到了。妈的，知道我是谁吗？在南城敢对我动手，你们这是在玩火！老子分分钟叫人砍你全家！这个男人叫宋忠，又名宋延旺，是南城势力最大的黑帮老大，就是他杀害了楚河。把你知道的都交代出来，不然你弟弟的日子可就不好过了。我什么都不知道。给你10秒，告诉我谁让你杀的楚河？楚河，我想起来了，大概在1年前，有人给我1000万，让我帮他杀一个人。我当时没有多在意，只是把这件事情交给了手下去解决。那个被杀的人应该就是楚河，其他的我真不清楚了。杀了。别杀我，我可以找到那位买凶的人，只要给我3天时间。
我只给你3天时间。我保证就3天。还有杀害楚河的那个不长眼的家伙，我今天回去就做了他。龙帅，我们收到消息，朝廷今天上午派来了巡查使。这次的巡查肯定是冲着我们来的。这1年来已经巡查了4、5次，兄弟们倒是不怕什么。就是如果巡查到了南城，能挡就挡，不能挡就让其消失。属下明白。还有件事，王凯一直在打听我和你的关系，就说我们是战友。是。此时铁狼的电话响了，他拿起电话按下接听键。3分钟后，他挂断电话。龙帅，找到您大嫂了。她在哪儿？大嫂现在在一家会所，这消息像是故意放出来的，属下怀疑是一个圈套。地址？听说在新月国会。随后楚修带着铁狼来到新月国会。2位大哥好，一共几个人来玩呀？不知道2位大哥喜欢什么样的，说一下需求，兄弟去给2位准备一下。今晚这里所有的姑娘我们都包了。大哥豪气，只是这让小弟很难办啊。要是提前几天预定还可以，但是现在已经有顾客点了姑娘了。大哥你们就是想包场，小弟也做不到啊。白灵在哪儿？大哥，我们这儿没有白灵，只有百灵。就在这时，隔壁包间有着吵闹声传来，有个男人故意用麦克风大声喊着：“臭婊子，都出来卖了还装什么装？赶紧给我脱了！喵了个咪的！我堂哥说的果然没错，你这婊子就是缺男人。”听到这声音，楚修没有丝毫犹豫，朝着那个包厢走去。服务生本想拦住他，却被铁狼掐住了脖子。楚修一走进包间，就看见白灵缩在墙角，他面前站着王康和他的小弟。妈的，给老子快点脱！老子今天就要在这里弄你丫的！不出台，你说不出就不出。我堂哥当初把你卖到这里来是还债的，不是让你来历贞节牌坊的。楚河，对不起。都说少妇滋润，嘿嘿，等我弄完，就让兄弟几个今天都试试。妈的，是谁敢打老子？你他妈的知道老子是谁吗？阿修，是你吗？是我，嫂子，我来晚了。如果楚河知道你还活着，他不知道该会有多高兴。大嫂，我知道。呵呵，我说是谁？原来是楚修楚少啊！怎么，你对你这位大嫂也有兴趣？王康身为王凯的堂弟，认出楚修并不意外，因为他今晚来这里的目的就是引出楚修。龙帅，让我来吧。不，我要亲自来。是，给我上！阿修，白灵看到这一幕，紧张的下意识想上前，不过被铁狼挡住了。夫人放心，这些人连龙帅的皮毛都伤不了。声音刚落，那几个男人直接吐血昏死了过去。反看楚修，连一根发丝都没有乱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你丫的去死吧！酒瓶子还没有砸下，手腕已经被楚修抓住了。楚修一拧，将王康的手捏骨折了。啊！铁狼，依照法律，此人该怎么处置？死刑。堂哥，你再不出来，我就没命了。这时，王凯和杨刚一起走了进来。好大的威风！什么时候你这么一个废物也有资格执行龙国律法了？仗着自己在军校练过几年，就敢目中无人，简直笑死人！废物还学人装逼！堂哥救我！楚修，你最好搞清楚你现在的处境，放开我堂弟！还没等他说完话，砰的一声，王康的脑袋像熟透的西瓜一样裂开了。你敢杀人？妈的！铁先生，这是我和楚修的私人恩怨，还请铁先生移步，以免在混乱中误伤。既然这样，就别怪我了。杨哥，杀了他们，那1000万就是你的。你放心，拿人钱财与人消灾，我杨刚出手，向来不留活口。既然你想死，我就成全你。王凯看见所谓的南城地下拳王，竟然在铁狼手中过不去一招，吓得浑身冒汗。这怎么可能？楚修，你想杀我？你可知道我为什么不杀你？因为迟早有一天，你会跪在我面前求我杀了你。我在等这一天的到来。你做梦！我要杀了你！我现在就杀了你！我等着那一天。阿修，刚才的事……大嫂，没事的，我会处理好这一切。对了，你回来后见到楚兰了吗？见到了，不过他现在还在准备考试，尽量不去打扰他。我先带你去一个安全的住处。阿修，你长大了，要是你大哥能看到现在的你，该有多好。他会看到的。而另一边，林雪回到了林家，因为她发现西西的特效药没了。而这种特效药需要提前预定，但是时间紧迫，于是他决定回到林家拿药。药拿到了，我得赶紧回去找西西。就在林雪准备离开时，他发现门已经被反锁了。不行，房间的信号也被切断了，我联系不上外面的人，我得想个办法赶紧出去。爸妈，我知道你们在，你们放我出去。你个死丫头，别喊了，大晚上的吵死人了。这是你姐姐的意思，
你说你这丫头也真的是，你姐姐和你姐夫为你订了婚约，这是双方家主都已经认证的，你一个人想作废就作废吗？就是一点都不知道感恩，真是白养你了。时间已经敲定了，你和王俊的婚礼就在明天上午10点举行。妈，我求你了，放我走吧。西西身边没有药，她一个人很危险的。你还有脸跟我提那个贱种？要不是你和那个贱种，还有楚修那个废物在阻挡我，我现在会是这个样子。我告诉你，我不好过，你们也别想好过。姐，我求求你，求求你放我出去。西西还有先天哮喘，她已经没有药了。如果西西哮喘发作，你就待在房间里，明天的婚礼我会亲自把你送进王家。为了防止林雪逃跑，林子将婚礼安排在林家大厅举行。第二天，所有人都聚在大厅里。谢谢各位赏脸林家，今天是我妹妹林雪。婚礼结束。林子话还没说完，就被楚修出声打断了。楚修，你来这里干什么？抢婚？抢婚？就凭你？保安，把他给我拖出去！话音刚落，就有几个保安走上前将楚修围住。可就仅仅一个瞬间，那些保安的膝盖就好像捏碎了一样，全朝着楚修跪了下去。怎么会？你到底干了什么？林雪，我来接你了。放心，西西很好。听见这话后，林雪猛地扑进楚修怀里。你终于来了。说好，这是我楚家的贺礼。林子和王凯相视一眼，连忙把文件打开，顿时脸色煞白。这不可能！假的，绝对是假的！就在这时，江景玉和铁狼从门口的位置走了进来。我今天来是为了宣布一件事，自即日起，林王两家与我们江家的合作协议就此作废。受董事长所托，我来通知林王两家，鉴于2位公司资质造假证据确凿，自即日起正式解除2位在太子湾项目的合作商资格。同时，我司也将提交诉讼，追究2位公司资质造假给雪竹林集团带来的名誉损失。在此期间，两家汇入太子湾项目账户资金将会依法冻结。铁先生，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我们公司……是你，肯定是你搞的鬼！王凯这时才明白，铁狼和楚修是一伙的。在他看来，铁狼既然愿意帮楚修出头，当然不介意帮楚修破坏林王两家在雪竹林董事长心中的形象。我可以再给你们一个机会。什么机会？召开新闻发布会，告诉所有人7年前你是怎么进入楚家的，1年前你们2个又是用了怎样的卑劣手段吞并修和集团。我如果做了，你肯放过我？我可以向你保证，只要你按照我的要求去做，太子湾项目还会属于林家，但不是你们的这个林家。楚修之所以要林子和王凯这样做，是因为他要林子和王凯身败名裂。除此之外，也希望这样的一场真相能够让林雪心中的坎消散一些。你说话算数！林子连忙出口，楚修则是压根不理会林子。楚修牵着林雪的手朝着别墅门外走去。林子，你快想想办法啊！我先去联系西江银行的南城支行长周永辉，把他稳住，让他不要着急抽贷，这样我们暂时还能稳一段时间。我是绝对不会这么容易向楚修那个废物屈服的。好，就先这样。他妈的，这个姓铁的怎么这么力挺楚修这废物？不就是战友吗？难不成还真的一起打过仗？操！林子转过身拨通了一个电话，电话接通的那一刻，他的声音也加了起来。5分钟后，他挂断电话。约好了，周行长今天刚好有时间，中午12点，一品居餐厅。交给我吧，我一定说服他。楚修把林雪送去见西西后，独自一人回到办公室。此时，铁狼正站在办公室等他。龙帅，刚才有一封邀约从西来登酒店发来，发邀约的是一位巡查员，他希望和雪竹林的董事长举行一场会见。随便找个理由推脱掉。好的，我们还收到消息，林子要请西江银行行长在一品居吃饭，让他延迟抽贷，我们要不要出手？不惜一切代价把他们逼上绝路。好的。这时，楚修的手机响了起来，他接通电话，另一头是楚岚的声音。怎么，找哥有事？哥，今天有一位同学爸妈请班主任和保送生家长吃饭，你中午能来一品居餐厅的牡丹亭包厢吗？等着我，我马上就来。好的。林子的事你不用管了，我会亲自处理。好的。半个小时后，楚修赶到一品居，去了前台问清牡丹亭包厢的位置，还顺便得知林子他们在西厢记包厢吃饭。与此同时，何珊珊一家人在包间里对楚岚冷嘲热讽。楚岚啊，我看你也没必要去帝京大学。再说了，就算你从帝京大学毕业，也很难找到好工作。这样，不如你放弃保送生的名额，去西江财经学金融好了。
等你毕业之后就到我们银行来，有叔叔在，绝对保证你找个好工作。楚兰，还不快谢谢何叔叔，他这可是为你好。就在这时，楚修推开包厢的门走了进来。谢谢，我们不需要。二哥，丁庆荣和何珊珊的父母看到楚修的时候有点惊讶，不过也没有多说什么。不知楚先生是什么工作？我叫何志强，现任西江银行南城支行企业金融部主管。这位是我的妻子沈燕，是南城10家幼儿园之一的蓝天幼儿园园长。当兵的？当兵的，那也没多厉害嘛。直说吧，到底要多少钱才能让你妹妹放弃保送名额？这样吧，我直接给你们30万，够意思了吧？既然这样，那我们……你说你是西江银行的，对吧？没错。怎么，你想去我们支行做保安？楚修没理他，转头示意楚兰去喊服务员。楚兰虽然不知道自己哥哥想干什么，但也是乖乖去喊了。先生您好，请问有什么事？把这个拿给西厢记一位姓周的先生。好的，先生。服务员拿走卡，离开牡丹亭包厢。就在王凯给周永辉敬酒时，有个服务员走进来。不好意思，打扰一下，请问哪一位是周先生？谁准许你进来的？妈的，一点规矩都没有！把你们经理叫过来。我只是来给周先生送东西的。送东西？你个小服务员能送什么东西给我？话还没说完，他的目光就被服务员手中的黑卡吸引住，顿时他整个人噌的一下站了起来，接着就是颤抖。这是谁送来的？是牡丹亭包厢里的一位客人。想好了没有？用一个保送名额换30万，对于你们这样的家庭来说，已经是天大的恩赐了。楚兰他哥哥，我知道你们家条件也不好，30万已经不少了，更何况何主管已经应允，只要楚兰考取西江财经的金融专业，毕业后他就能进入银行工作。说那么多废话做什么？我看他就是想多要点钱。就在几人对楚修冷嘲热讽时，周永辉跑进来。哎呀，周行长，您怎么在这里？先生，这是您的卡。连周永辉都对他毕恭毕敬的，这个姓楚的肯定不一般。楚先生，对不起，刚才你们银行的企业金融部应该要缺一个主管了。啊，是，我回去就让他滚蛋。何志强不可置信地看着楚修，想不到这个人只凭一句话就让自己失业了。包厢里的人都愣住了。楚先生，我错了，求您放过我一次。对于何志强的这种跪求，楚修丝毫没有在意，继续带着楚兰走出牡丹亭包厢。就在楚修2人走过西厢记包房时，楚兰看见里面的林子和王凯，恶狠狠地瞪了他们一眼。周永辉察言观色的能力很强，他眼珠子飞快转了转，停下来对王凯说：鉴于你们2位公司的目前状况，本银行决定对你们进行贷款追缴，下午就会有银行文件送来。周行长，刚才不是这样说的。时代变了，别再指望周永辉了，肯定是楚修在背后做手脚。怎么办？还能有什么办法？准备召开新闻发布会吧，这是最后的办法了。你想清楚了，这种事传出去，对我们2家都不好。名声重要还是钱重要？你自己掂量一下吧。下午3点，楚修得知林子要公布真相后，带着林雪和西西来到发布会现场。爸爸，我们来这里干什么？来找你真正的妈妈。可是西西已经有一个妈妈了呀。乖，你很快就知道了。修，其实你不用做这么多，只要你和西西好好的，我就知足了。我一定会还你一个清白。林雪感动得说不出话。今天我要说出一个秘密，7年前我林家陷入资金断裂危机，为了家族未来，我与林雪互换身份，她代替我嫁给楚修。台下的人惊恐地看着林子。我从来都没有女儿，那是我双胞胎妹妹生下的贱种。西西，台上那个人不是你妈妈，小姨才是你妈妈，知道了吗？妈妈在这里，我的西西。15分钟后，林子把当年的真相全都说完了。全场的媒体已经是彻底激动疯了。让他们都给我滚！都别拍了，快给我滚！媒体们看着这个局面，也不敢去触眉头，于是纷纷离去，准备抢夺头条。短短3分钟，整个会议厅空空荡荡。我已经公布了真相，你现在是不是可以履行诺言了？当然，太子湾项目还是林家的，只不过这个林家不是你的林家。你什么意思？林雪也姓林，太子湾项目将继续归属林家，我并没有失言。楚修已经让铁狼用林雪的名义注册了一个新的公司，用的就是林子和王凯的5个亿。妈的，你耍我们！
说的没错，我就是在耍你们。楚修，你说话不算数。楚修此刻看着林子和王凯，就像看两个小丑一样。然后呢？楚修、林雪，我要杀了你们，杀了你们！有本事你可以试试。10分钟后，林子和王凯在发布会上所说的一切，占据了南城各大媒体的头条。二人现在彻底身败名裂。龙帅，地京巡查室的宴会邀约发来了，时间定在后天中午，并且邀约上点名要求雪竹林董事长必须参加宴会。原来被盯上了吗？对了，龙帅，今晚江景玉在九州大酒店举行的太子湾项目宴会，嫂子代表林家赴宴了。另外，原本由王家承担的那部分合作商资格由南城许家接手。许家是我们自己扶持起来的家族，可以信任。我知道了，你先下去吧。晚上8点，林雪穿着礼服站在原地，江景玉站在她身边，为她介绍着南城顶级名流。林小姐，这位是许家少主许世豪，也是我们这次太子湾项目的合作商。你好。你好。就在这时，江景玉的手机响了起来。不好意思，失陪一下。林小姐，不知道明天晚上有没有空？在下想请您赏脸吃个饭，希望林小姐不要误会，主要是想聊一下太子湾项目的合作问题。林雪原本不想去，但是一想到这是楚修特意为自己安排的，为的是让自己能够扬眉吐气，她就不好拒绝。毕竟她现在是林家家主，在这种关键场合露个面还是很有必要的。好的，那就多谢林小姐赏光。许世豪转身离开，可就在他转身的一瞬间，他的眼中泛起禽兽一般的目光。楚修在办公室待了1个晚上，当他睁开眼时，他已经恢复了巅峰时期的1成实力。只有达到3成才能自保，而想要达到前往地京的程度，至少要达到7成以上才行。大概还需要3个月才能恢复实力，这3个月一定不能暴露行踪。就在这时，楚修的手机响了起来，他拿起一看，是林雪打来的电话。怎么了？你今天能去蓝天幼儿园接下西西吗？我有点事要办。当然可以，你今天……得到肯定的答复后，林雪迅速挂断电话。就在这时，铁狼进来了。龙帅，我刚从酒店那边得到消息，先前想要与您会见的巡查员正在向我们的位置开来，官方给出的理由是巡查雪竹林集团。避开巡查员，找2个南城本地人代替我们的身份，让他们去接待巡查员。铁狼在朝廷里也挂着职务，虽然这个职务处于边缘，但是为了避免不必要的麻烦，楚修决定找个人替代他们。属下明白。林雪今天要去哪儿？回龙帅的话，嫂子去了许家赴宴，太子湾项目刚刚启动，应该是商量关于太子湾项目的合作问题。楚修没有多说什么，毕竟林雪现在是林家家主，虽然不需要管理，但是一些必要的应酬还是少不了的。更何况昨晚铁狼提过这个许家，既然可以信任，那就没有必要过多担心。下午5点，楚修到幼儿园接西西，可还没到，就听见老师的责骂声：楚西西，快把你偷的钱还给许思博，并且向他道歉，不然老师要生气了。我没有。你这孩子怎么这么没有家教？偷钱就算了，竟然还打人，真是有人生没人教的野种玩意儿！就在他的手即将落下的瞬间，一道身影快步踏来，一手将楚西西抱起，另一只手抓住了这女人的手腕。啊！痛死我了！当西西看清楚是楚修的时候，更是直接哭出了声。爸爸，西西没有偷钱，西西没有推他，是他自己把钱花掉了。他还说西西是没有爸爸的孩子，他身上的伤也是他自己摔跤留下的。爸爸知道我们家西西是世界上最乖的小孩。妈的，放开我老婆！打死他！许超，你要是个男人，你就打死他！你他妈知道我是谁吗？敢动我老婆，你是想死了！许超说的气势汹汹，却怂得一逼，不敢对楚修出手。我告诉你，我们许家是南城一流世家，像你这样不入流的小角色，我们许家一个手指头就能把你捏碎。只要我跟这家幼儿园的园长说一声，你的女儿立刻会被开除。居然是许家，真巧！去，把你们园长叫过来。园长不好了，有人跟许总闹起来了。这个许总是幼儿园的香饽饽，必须得好好对待。走，我要看看是谁这么大胆子，竟然敢在太岁头上动土。我告诉你，蓝天幼儿园和其他幼儿园是信息互通的，只要这里把你女儿开除，然后盖上一个随意打人的名头，其他幼儿园绝对不会收你的女儿。爸爸，西西会被开除吗？西西这么乖，怎么可能会被开除呢？开除的是对面那个坏小孩。哼，
简直笑死人！你知道我每年给这家幼儿园多少钱吗？10倍学费，你懂不懂这是什么概念？我爸爸每年都给园长好多钱。略，楚西西，你这个穷光蛋，你爸爸一辈子都赚不到那么多钱的。我的一只手比你整条命都金贵，等你女儿被开除了，你也跑不了。徐总，您没事吧？我没有什么事，你快把这个小女孩给我开除了！是谁这么大胆，竟敢？您怎么来了？他对许超恭敬，纯粹是因为许超愿意给钱，但许超只是许家的旁系人物，而楚修不一样，一品居的那场饭局，他这辈子都忘不了。许超，我现在正式通知你，你的孩子因为违反园规，现在已经被我园开除，通知当即生效。沈园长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字面意思无可奉告。楚修看着眼前这一幕，只觉得无聊，他不屑与这种人较劲。许超，难道你打算就这样算了？你还算什么男人？放心，我绝对不会这样简单算了。沈燕这个瞎子，竟然为了这个家伙而得罪老子。少爷，按照您的意思，药都准备好了。我只是担心这样做会不会影响项目。甲主极其看重太子湾项目，如果因为这件事毁了两家的关系，有什么好担心的？一个小小的林家而已。在他看来，林家只是个二流世家，只是内部斗争导致姐姐下台，妹妹上位而已。在他眼里，这就是普通的家族内斗，根本不值得他许世豪担忧。而他老早就盯上了林雪。出租车吗？真有意思。许先生，没等太久吧？没有，你到的时间刚刚好。林小姐，为了太子湾项目的顺利进行和我们两家的合作愉快，我们来干一杯。不好意思，我不喝酒的。管家，把林小姐的红酒换成果汁。管家在果汁里加了一些别的东西。林小姐，您的果汁。谢谢。林小姐，预祝我们两家合作愉快。我许世豪先干为敬。合作愉快。林雪喝了一小口，随后放下杯子，准备起身告辞。林小姐别急啊，反正晚上时间还很长，我们还有很多没有聊的。这一刻，她眼中的笑容逐渐变得放肆了起来。她清楚自己用的什么药，压根就不需要喝下一整杯，只需要一口就足以见效。10密晚上，你想干什么？林小姐放心，我不打算做什么，无非就是想做一些男女之间爱做的事情。林雪看着靠近的许世豪，眼中充满着惊恐，不断的往后退，一只手抓住餐桌上的小刀，同时另一只手拿出手机给楚修打出去了电话。就在电话刚刚嘟1秒，许世豪上前猛地一把从林雪手中夺过手机。林小姐放心，我保证今晚只有我们2个人。爸爸，小姨怎么还没有回来呀？西西，你要记牢了，不是小姨，而是妈妈。哦，西西知道了。那爸爸妈妈今天怎么还没有回来呀？妈妈今晚有应酬，会晚点回来，但是她明天就能早点回来陪你。这时手机突然响了起来，不过这响声只持续了1秒。楚修掏出手机，看到屏幕显示是林雪时，立刻回拨了过去，可传出来的只有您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一定出事了。西西乖，饿了就先吃桌上的小点心，爸爸去接妈妈回家。爸爸妈妈要早点回来。电话那头，铁狼的声音传来：龙帅，传我军令，点齐龙神卫，给我围住许家庄园，一只苍蝇也不准放出去。属下遵令。别过来！你觉得你能跑到哪里去？此时，林雪体内的药效发作得越来越激烈，她感觉自己快要坚持不住了，连眼睛都快要睁不开了。想不到林小姐喜欢沙发，不用着急，我们有整整1个晚上。既然你喜欢沙发，那我们就从沙发开始吧。嘿嘿，不要，别过来，求你了。放心，我会很温柔的。就在这时，许家的大门被踹开，楚修如风一样出现在林雪身后。接着，楚修一脚踢在许世豪老二上，许世豪被踢飞。是你吗？是我。楚修低头看着怀里的林雪，朝他体内传入一丝龙气。当探查到林雪除了意识昏迷之外，身体并没有什么其他大碍的时候，他松了口气。啊，我的命根子！就在许世豪大叫的时候，大批的许家保安涌了进来，还有住在庄园中的许家人。他们听到动静后，纷纷赶了过来。少主，快把少主扶起来！这些人进来之后，第一件事就是把许世豪给扶了起来。当他被扶着站起来的那一刻，在场所有人的心中都冒出了2个字：废了！杀了他！杀了他！他很清楚自己胯下是怎样的一个状态，他捂着的时候，能够清晰地感觉到那玩意儿平了。
这意味着什么？他比任何一个男人都清楚。家主，这人擅闯我许家家族庄园，又对少主下这样的狠手，论情论理，他今天都不可能离开我们许家。小子，真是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你偏闯。就算是南城3大巨头家族的吕江堂3家，也是不敢动我们许家一分一毫。你竟然敢让我儿子受此重创！说话的同时，许德辉看了眼身边的许世豪，心里祈祷着许世豪那玩意没有彻底被废，就算正常功能丧失了，但是至少可以给自己传宗接代。省府秘书长雷洪，雷秘书长是我许家后台，有他为我许家撑腰，今天就算是把你当场杀了，整个南城也无人敢飞一分毫。你可以试试。保安，给我杀了他！这时，许德辉的手机响了，来电显示的是雷秘书长。许德辉迅速接起电话，不到3秒，许德辉的脸色变得极其精彩。家主，你怎么了？刚才那个电话中，雷洪只说了一句话：他许家惹了不该惹的人，一切后果自负，并且从刚才那一刻开始，雷洪就已经宣布和许家断绝了一切关系。难道这个不该惹的人就是眼前这个姓楚的？楚先生，您大人有大量，千万别跟我们计较。这时，铁狼走进来。龙帅，一切遵照军令。龙神卫已经在外面封锁了许家，哪怕是一只苍蝇、一条消息，此时都是散不出去。杀！属下明白。楚先生，求您饶我许家一命。我许家从今以后愿以楚先生马首是瞻，永生为仆。好生善后。龙帅放心，绝不会有任何差池。在外人看来，今夜的许家人只会在一起意外失火中丧生。龙神卫在铁狼的一个眼神之下，朝着许家人齐齐压了上去。龙帅，还有一件事，10分钟前，宋中传来消息，说他已经找到了买凶人，现在已经把人带往了雪竹林大厦。很好，我们现在就回去。把林雪安置好之后，楚修来到办公室，走向杀害他大哥的凶手秃子身边。就是他吗？我找到这家伙之后，连夜把他从隔壁市绑过来的，嘴巴犟得很，车上打了一路，死活都不开口。什么不开口？你让我说什么？我都说了我不记得。我一年要发出去200多个单子，何况还是去年的单子，我怎么会记得楚河是谁？再说了，我们这一行也是有行规的，客户的资料是绝对保密的。妈的，你这死胖子！而就在这个时候，楚修手指微微点了点桌子，宋阎王和这秃头胖子都是不敢再吭声，随手微微一摆，这宋阎王也是识趣，提着这秃头胖子就朝着门外走去。铁狼，即刻召鬼牙来见我，这件事你亲自去做。是。林子离开林家后，攀上了吕家长孙吕永斌。此刻，两人正坐在酒店套房的沙发上。小宝贝儿，你放心好了，一个楚修，就算有雪竹林那位姓铁的给他撑腰，在我吕永斌眼里也算不得什么玩意儿。我只要随便捏捏手指头，就能够把他捏死。我就知道还是你厉害，不像王凯只会嘴上说说。宝贝，我们再来一次嘛。有屁快放，我还有事。你有事？你的事就是陪吕永斌睡觉吗？关你屁事！等等，你傍上吕永斌，不就是想借吕永斌的手搞死楚修和林雪吗？你想弄死他们，我也想，所以我今天才来找你。只要我们联手，就能把他们彻底搞死。我相信你的手段，现在的吕永斌肯定对你服服帖帖。就凭你？你难道忘了我身后还有省府王家给我撑腰？你打算怎么做？我不知道啊，所以我才来问你。王凯并不擅长这些，他和林子在一起，所有的策划计谋都是林子一手决断。我问你，对于楚修来说，什么最重要？是他的妻子、女儿，还是大嫂、妹妹？还得是你。第二日清晨，楚修站在落地窗前，铁狼在他身后。龙帅，给鬼丫的召回军令昨夜已经发了出去。鬼丫接到您的军令之后，极其高兴，已经连夜出发，朝着南城赶来。不出意外，今天就能够赶到。还有，许世豪昨晚给嫂子喝下的只是普通迷药，不会对身体产生后遗症。这个属下已经让医生检查过了，龙帅尽可放心。我知道了。龙帅，今天中午巡查主使要在喜来登大酒店举行宴会，南城所有家族都会参加，我们该怎么应对？不如属下直接去聚了。不用，这场宴会你以雪竹林副董事长身份参加，我会作为你的属下随你一起。属下知道了。还有最后一件事，今天是周末，三小姐今天一早就去了郊外，然后陪同嫂夫人去逛街了。属下已经派人在暗中跟着。好，你退下吧。真好看，
不过看看就够开心了。能这样和你逛街，比什么都强。你这一年都过去了，就别再提了。走，我们去别处逛逛。好的。这两个龙神卫的目光一直都在白灵和楚岚身上，还没有反应过来，就被迎面走来的两个中年人瞬间割破喉咙，拖进通道。得手了，准备下一步。明白。刚刚对龙神卫出手的两个男人是省城王家的顶级高手。楚修啊楚修，这次我要你尝尝失去亲人是什么滋味。与此同时，林雪在路边拦下一辆出租车。来，西西，快上车。师傅，去星河兴趣班，麻烦快一点。司机开启发动机，但没有行驶的意思。师傅，怎么还不走？我的好妹妹，你就这么着急吗？这声音极其熟悉，让林雪身子一颤，下意识的想要开车门，可车门却被锁住了。司机取下帽子，露出一张与林雪相似的脸。怎么会是你？你想干什么？你是坏人，小贱种！你有种就再说一次。别对他凶，有什么就冲着我来。乖乖跟我走，别想着报警，不然后果你是知道的。巡查使在酒店举办宴会，请来了南城所有上流家族。此时，楚修和铁狼跟在江景玉身边走进大厅。楚先生，那是李家少主李永斌，也是李家现在的实权掌控人。许家前几天遭遇了火灾，无人幸免，不然今天也能介绍给你了。无碍。龙帅，巡查使来了。楚修抬头看向大门口，一个50岁的老人在众人的簇拥下走到台上。承蒙各位厚爱，程某惭愧。程某此番来到南城，主要是有2个原因。第一，南城是程某的祖籍，既然来了西江省，自然是要来南城祭祀先祖。第二，程某听说南城近日发生树桩大事，颇为感兴趣，比如一夜之间冒出的百亿集团雪竹林。程康安曾收到一张极其模糊的照片，被上司要求留意照片中的人，虽未明说，但他凭借监察部门的消息，猜测照片主人是1年前消失的绝世战神。此刻，他发觉照片上的轮廓正与眼前之人逐渐重合。难不成真的是他？此时的铁狼收到一条信息，脸色猛地一变，偏头看向楚修。龙帅，鬼压来信，这巡查主使有问题。什么问题？程康安在离京前秘密见过一个人，鬼压怀疑是那个人透露了关于您的情报。难怪这些巡查的狗东西到了西江省，第一眼就盯上了雪竹林。那张模糊的照片，对，就是他，一个本应死去1年的战神，竟然还活着。这消息若传回帝京，必定会掀起惊天巨浪，我必须再看清楚。绝对是他，1年前莫名消失的那位秘境之王，帝国龙神。如果我把这个消息传给上司，说不定我能立刻升职。诸位，程某突然感觉到身体不适，就先告退了，很是抱歉。就在陈康安离开后，楚修同时收到2条信息，信息显示他的妻子、女儿、嫂子、亲妹分别被绑架，2处地点方向相反，对方限他1小时内做出抉择，只能选一方营救。铁狼，去给我查，找到林雪和楚岚他们。是。10分钟后，铁狼拿起手机。龙帅，查到了，大嫂他们在星河兴趣班，3小姐在雅米社监管，这里就交给你处理了。属下明白，我已经命人切断了方圆1公里的所有通讯信号。程康安不可能向帝京发出任何一条消息，绝不会造成龙帅身份泄露。让宋阎王来做这件事。是。程康安来自帝京督察院，不能随意动手。为了避开嫌疑，需要伪造一场意外，比如让他死于当地黑帮的仇杀。楚修走出酒店，刚坐进车内，手机就响了起来。谁？龙帅，属下鬼压，贸然通电龙帅，还请龙帅恕罪。无妨，说什么事？末将已经到了南城，3小姐和嫂夫人的事情，末将已经得知。现在末将离3小姐所在位置很近，请求龙帅将3小姐和嫂夫人的安全交给末将，龙帅尽可前往营救嫂子与西西小姐。准。鬼压，你听好，不论你怎样做，本帅的要求只有一个，毫发无损。末将遵命。挂断电话后，楚修猛踩油门，直奔星河兴趣班。林雪和楚西西坐在教室中间，但母女之间隔了3米远，并且2人之间用一根弦相连着，弦上还有把弩箭。只要任何一方向另一方移动距离超过半米，这根弦就会松，弦上的弩箭就会朝着主动移动的那一方射去。西西乖，待在原地不要动。妈妈，我都说了让你别动，你再乱动，我就不要你了。西西不动，妈妈不要离开西西。西西乖，不要怕，
爸爸马上就会来救我们的。林子坐在轿车内，用手机看着教室里的监控。楚修，你让我失去了一切，让我放弃所有的尊严，沦为出卖肉体的女人，我也不会让你好过，我会让你尝到什么叫做生不如死，痛不欲生。哼，等着吧。教室里原本站着不动的楚西西又突然动了起来，因为从教室的门缝里爬进来几百条颜色不同的蛇，它们朝着林雪和楚西西的位置涌来。妈妈有蛇，西西乖，西西不怕，妈妈在这里。林雪环视四周，发现教室角落撒有雄黄酒，如果要抵达那里，就必须先崩断那根紧绷的弦，这意味着她和女儿之间必将有一人被母箭射杀。只能走3步。西西，你好好认真听清楚妈妈的话，等妈妈数到3的时候，你就跑到那个角落去。1，妈妈，西西听话，西西会乖乖的，你别再过来了。记住，以后一定要听爸爸的话，他是这个世界上最疼你的男人。2、3。就在弩箭向林雪刺去时，楚修一脚踹开教室的门，冲到林雪身边，他握住弩箭，微微一捏，那根弩箭立刻被捏成了粉末。有我在，你不会死，永远不会。小，我以为你不会来了。只要你需要我，我一定会出现的。爸爸，乖，有爸爸在，不怕。你想玩，我就陪陪你。楚修散发出一圈龙气，瞬间，这教室内的蛇全被冲击得血肉模糊，包括这黑板上的摄像头也是顷刻爆碎。林子看着手里突然黑掉的屏幕，气得咬牙切齿，猛地把手机一摔。楚修，我恨你，我要你死，要你死！而这时，他平日用来联络的手机响了起来，是王凯的电话。事情办得怎么样了？林子，快救救我！废物，废物！我怎么会跟这么一个废物联手？不行，楚修一定会报复我，我得立刻回吕家。而此时的射箭馆内，王凯把楚岚和白灵分别绑在靶子上。半个小时已经到了，要怪就怪楚修选择了老婆和女儿，没有选你们。接下来该送你们哪一个去死比较好呢？王凯，既然我们2个都要死，那你先杀我。这么舍身忘己，很好，那我就顺你一次。王凯，你这个小人，有本事冲我来！放心，下一个就是你。此刻，鬼丫冲进来，拦下王凯的剑。你又是谁？我的身份你不会知道，现在立刻把人给我放了。放，我现在就放。随后，王凯给白灵和楚岚解开了绳子，而他却趁鬼丫不注意，从射箭馆逃跑了。该死，居然被他跑了！这位先生，你到底是谁？我知道了，肯定是二哥的人。嫂夫人，三小姐，我先送你们回去。好的。与此同时，程康安匆忙屏退下属，独自锁在房内，试图联系上级。然而，无论他是使用手机，还是使用督察院专用通讯设备，都联系不上外界。该死的，肯定是他让人切断了信号。突然，门外传来吵闹声，砍死大飞鼠！不好，他们肯定是冲我来的。兄弟们，他就是大飞鼠，就是他害死我们大哥。我不是大飞鼠，我真不是大飞鼠，你们别过来啊！杀了他，为大哥报仇！电梯内，铁狼确认灭口完成，宋延旺站在他身边。还好我对他有利用价值。鬼丫将白灵和楚岚送去别墅后，立刻去公司找楚修复命。龙帅，嫂夫人和三小姐已经安全回到了郊外庄园，2位都是受了些惊吓，并无实质性的伤势。属下已经加强守卫，保证出不了差池。另外，巡查主使程康安遵照龙帅军令，已经让他从这个世界上消失。做得很好。属下办事不力，让王凯跑了，还请龙帅降罪。起来，先告诉我你在南城查到的所有信息。是林子勾结吕家袭击大嫂和大小姐，而王凯动用省城王家势力对嫂夫人和三小姐下手。龙帅，程康安已死，消息传出去，恐怕会引起各方关注。而这个时候对吕家和王家动手，恐怕会暴露您的身份。想弄垮他们，必须从长计议。鬼丫，我命你监测南城之内的所有权势人物，一个不漏，尤其是吕家，并且找到王凯的下落。是，属下还得知吕家花50亿在太子湾项目旁边买下了一块地。我知道了。龙帅，江景玉传来消息，吕家旗下的所有产业都开始对江家发起攻势。他们这是想干什么？从吕家传出风声，他们准备用这块地做垃圾填埋场。这其中什么意思？是个傻子也清楚。这个林子还真有本事，竟然能够说服吕永斌花几10亿来填一个垃圾场。告诉江景玉，
让他不用考虑钱的问题，想怎么做就怎么做，尽管放手去干。本帅相信他。是，没有别的事就出去吧。今天是林雪去新公司的第一天，我还是去看看吧。林雪刚到新公司报道，就碰到上司孟燕。林雪，这么晚才来公司，你就是这个态度对待工作的？对不起，我是有事情耽搁了，希望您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一定会好好工作，不会让您失望的。马上给我滚！我们公司不需要你这种人。这新人也是倒霉。孟经理最不喜欢的就是迟到早退，更何况这种第一天报到就旷工1个上午的。对啊，也不看看自己几斤几两。我们公司可是百亿集团的子公司啊，规章制度必须严格遵守。第一天上班就迟到，还想入职？对不起，我……这时楚修走了过来。迟到一次就要被辞退吗？你算老几？这哪有你说话的份？你怎么来了？我是她男朋友。我现在明明白白的告诉你，我是这里的老大。我规定的迟到早退一次就开除，他既然违背了，那就要被开除。至于你，什么狗屁男朋友，别在这里脏了我的眼。我们走吧。一个毛都没长齐的废物，竟然还敢在我们公司装逼。既然迟到早退一次就要开除，那如果你迟到了，是不是也应该开除？我们可以查一下考勤记录，看看你几点到的。你他妈算个什么东西，也敢在这里对我指手画脚？吵吵嚷嚷的，你们都在干什么？于副总来了，其实也没什么大事，就是一个新来的员工要被我开除了，但她的男朋友很是不服，叫嚣着要把我开除掉。我还是那句话，如果我女朋友因为迟到要被开除，那按照规章制度，她早退是不是也应该被开除？小子，不要给脸不要脸，我生气了可没有好果子吃。算了。楚修说完便掏出手机给铁狼打过去。龙帅，10分钟之内让上力传媒的董事长过来见我，我就在他们公司。你真认识我们董事长？哼，你个大尾巴狼，没本事还学人装逼，还想让我们董事长来见你？你知道我们董事长是什么级别的大人物吗？好，我今天就站在这里，要是10分钟后董事长没有来，我让人打断你的狗腿。我倒要看看你这瘪三怎么收场。10分钟后，上力传媒的董事长左航走到楚修面前。左董，您怎么来了？先生您好，上力公司对您的到来招待不周，这几个废物更是扰了先生雅兴，这是我的失职，我向您赔罪道歉。这个人到底是谁？不行，我得赶紧巴结他，不然饭碗不保。先生，刚刚是我有眼不识泰山，您……连先生这样的贵客都敢慢待，从这一刻开始，你被解雇了。还有你，今天下班之前，我要在桌上看到你的辞呈。是我不识抬举瞎了眼，您大人有大量，求您放过我一次，我家里还有3个弟弟，我不能没有工作。先生饶了我吧，是我眼拙。早知如此，何必当初？先生，您看是否还满意？你好好上班，我还有点事。你去吧。原来这位先生收购我们公司是为了这个女人。先生，我送您。走出办公大楼后，楚修刚坐到车里，手机就响了起来。龙帅，吕家虽在商战中落了下风，但太子湾那块地才是关键。他们已经拍下了那块地，如果他们被知府批准建立垃圾场，那咱们的100亿投资就全打水漂了。说说你的解决方案。南城代知府甘凤祥是吕家故交，这些年没少暗中帮助吕家，不过属下已掌握了他与吕家权钱往来的铁证。很好，把你所收集的证据转给省府雷洪，他是个聪明人，知道该怎么做。属下遵命。挂断鬼压电话之后，楚修直接开车前往白灵居住的郊外庄园。阿修，我没什么事，倒是你千万要小心，这些人做事情心狠手辣，你一定要多加防备。是啊哥，那些人一个个可坏了。你们俩放心，我心里有数的。倒是你这丫头片子，最近在学校里要好好看书，不要到处瞎跑。二哥你胡说，我才没有乱跑呢。再说我已经成为帝京大学的保送生了，不用担心我的学业。帝京大学啊？楚修想起自己曾经答应过一个人，要帮他去帝京大学找一个人，只是这件事至今未办。哥，你怎么了？没事。就在这时，楚修的电话响了起来。嫂子，我去接个电话。去吧。说，怎么了？江景玉刚刚传来消息，吕永斌约他在明天上午谈判，南城代知府也会出席。属下猜测，这次谈判的重点就是太子湾项目旁边的那块地。林子，你很聪明，可惜在我面前，你的手段都是没用的。时间不早了，我要送楚兰回学校。
早点回去也好。什么嘛，我还没有在外面玩够呢。乖，等你下周有时间了再来玩。好吧。白灵送两人走出庄园，等看到楚修的车消失在马路尽头，这才不舍得转身回到庄园之内。哥，我好想见西西和二嫂，你什么时候把他们带回来？快了，不要着急。就在这时，楚岚看见后视镜有一辆大货车冲他们开过来。哥，小心后面有辆车要撞上来了。肯定是林子他们找来的人，那我就将计就计。来了，不要怕。楚修解开安全带，侧身把楚岚搂在了怀中，两人一起被大货车撞飞。此时，王凯得知楚修连人带车被撞飞后，立马拨打了林子的电话。有屁快放！阿紫，楚修已经被我干掉了。他真的死了？我的线人亲眼看着他的车从高架桥飞下去，绝对不会有错。你觉得他还能活命吗？干得很好。阿紫，既然楚修已经死了，那我们……王凯还没说完，电话就被林子挂断了。这小贱人真当自己是个抢手货了。林子为了躲避楚修的报复，一直躲在吕永斌办公室里的休息室。既然楚修出了车祸，那新闻上应该会提到这件事。现在插播一条快讯，我市某高架桥上发生一场严重车祸，据交通部门认定，主要原因是货车车速太快，事故具体原因正在调查中，本台将第一时间跟踪报道。楚修啊楚修，想不到你也有今天。这时，吕永斌走进了休息室。小宝贝儿，我有个好消息告诉你。怎么样，江景玉同意谈判了吗？嘿嘿，我的小宝贝儿就是聪明。那江景玉一听到我要在太子湾建垃圾场的问题上举行谈判，立马就同意了。亲爱的，你要记住，明天一定要让甘凤祥当场签字批准，然后立即让媒体大肆宣传造势。这样下去，江家、林家和雪竹林一定会全部完蛋。放心吧，小宝贝儿，我全都记着的。哥，好神奇啊！那么严重的车祸，我们俩竟然一点事都没有。原来在被货车撞翻后，楚修第一时间就用龙气护住自己和楚岚，但他并不打算告诉他，于是说道：“还不都是因为你这个小丫头运气好。”那我希望我能一直有这份运气。这时，山路的尽头有一束灯光亮起，紧接着铁狼出现了。你来的刚刚好，我们回去吧。哥，这人谁啊？是我的战友。楚修看着铁狼，示意他要隐藏身份。对，我跟你哥是战友，我在手机上看见车祸的消息，立刻就来找他了。原来是这样啊！兰兰，我还有事要处理，你先回去。我知道了。楚修回到办公室后，鬼压给他递上一份文件。经有关部门查证，现任南城市代知府、市府府长甘凤祥受贿证据确凿，为证国规法纪，现包去甘凤祥南城市代知府以及市府府长职务，文件即刻生效。事情办得很好。龙帅，不好了，大嫂不见了，怎么回事？属下刚刚得知，大嫂她从新闻上得知龙帅您发生车祸的消息，下午一个人跑去了车祸事发地，现在还没有回来。你快看，那个女的好像是那小子的对象，找不到那小子尸体，我们就把他抓回去，带回去一个，王哥至少不会罚我们。好主意，别找了，车都被撞成这样，人早就死透了。跟我们走吧，要是不挣扎陪我们爽爽，我们哥俩或许会对你温柔点。你们别过来，不然我报警了。叫啊，你越叫我越兴奋。喵了个咪的，你这娘们还给脸不要脸，非要我们两个用抢的。放开我！这时楚修终于赶到了。雪儿，别怕，我来了。你怎么还活着？你自己来还是我动手？不劳烦大佬动手，我自己来。我以为你死了，我以为你不要我了。要是你能一直这样该有多好。3分钟后，林雪从楚修的怀里挣扎着逃了出来。怎么了？那个，已经很晚了，我要回去哄西西睡觉了。好，我们一起回去。楚修送林雪回家后，再次回到办公室。查到了吗？是谁做的？龙帅，是王凯做的。只要你一句话，我立刻让人把他抓过来。此人实在太可恨了，还请龙帅下令，让我现在去亲手宰了他。不用，把他和林子都留着，他们还有用。是。明天上午的谈判会什么时候开始？10点。好，那我们明天就把吕家解决了。甘知府，您老来的真准时。小吕，注意称呼，我不是知府，只是代知府。甘知府，您这个代字迟早得去掉。南城有现在的辉煌，还不是全靠您？哈哈哈，这小吕真会说话。这时，江景玉走进会议室。吕永斌，
人到齐了，会议可以开始了。江景玉，只要你肯转让太子湾项目，我们吕家可以用10个亿的价格接收。别开玩笑了，你难道不知道这个项目我们投资了上百亿？知道啊，可那又怎样？你现在的选择只有2个：第一，把太子湾项目卖给我；第二，我把它毁了。哎呀，小吕啊，咱们谈判都是以和为贵。既然甘知府都开口了，那我们吕家就率先退一步，在10个亿收购价上，我们吕家再提高10%。无耻！就在这个时候，有一个声音从会议室传来：太子湾项目，雪竹林和江家不会卖给任何人。众人看过去，只见铁狼站在门口，而楚修跟在他身后。楚修看了一眼江景玉之后，自己坐在了会议室边缘，而铁狼坐在江景玉身边。我明白了，不能暴露楚先生的身份。不卖，江景玉，你也是这个意思？雪竹林的意思就是江家的意思。好一条雪竹林的狗！江景玉，你可真有能耐。甘知府，这事情可怪不得我，是他们不尊重您，不懂得以和为贵，还请甘知府签字批准。既然事情闹成这样，那本官也只有秉公办理了。等等，我怀疑那份文件有问题。你这是在质疑本官？太子湾是风景区，在这种风景区建设垃圾场，本就违背国里法规。你这是在教我做事？甘知府的决策是绝对遵守国规国法。小子，你找死也要分日子。本官今天就签了这个字，你们能如何？甘知府，请问一个被革除职务的官员，他的签字是否有效？哼，当然无效。甘凤祥意识到楚修这是在暗指自己，猛地一拍桌子站了起来。小子，你他妈什么意思？饭可以乱吃，话不能乱说。你爸妈没教过你？小子，说话可要讲证据。楚修将革职文件甩在甘凤祥的面前，随后甘凤祥翻开文件之后，脸上的神色顿时阴晴变幻。你们胆子真够大的，连这样的文件都敢造假，脑子被驴踢了吗？你们知道不知道，伪造公文可是重罪。伪造公文根据律法可是要判10年的。哼，你就没想过这是真的？谁能给你证明这是真的？我能给他证明。话音刚落，省人事部副部长李岩带人闯入会议室。您怎么会来？我为什么会来？你自己心里应该清楚。甘凤祥受贿，证据确凿，带走。甘凤祥立即被带走，失去靠山的吕永斌不堪一击，任由江景玉拿捏。谈判结束后，楚修和铁狼回到办公室。龙帅，雷洪请求与您亲自通话。雷洪曾经是楚修的手下，代号灰熊，现在是西江省的省府秘书长。什么事？龙帅，上头派来的新市府长不是我们的人，您要多留意。属下还收到风声，程康安的死惊动了朝廷，临近几省的巡查使都已动身，正朝西江省赶来。记得把痕迹擦干净，不要留下把柄。是。铁狼，让宋阎王把程康安的事处理干净，否则让他提头来见我，再让他召集全城黑道。龙帅，这是要掌握南城的黑白两道，时间地点如何安排？地点不论，限他一日内办妥。是。对了，江景玉刚才传来消息，参与太子湾项目的林家已更换新家主。楚修转过身，他不会干涉这些商业往来，此刻他只想彻底掌控南城黑白两道。林家的背景查清楚了吗？董事长，未已确认林家和雪竹林并无实质关联，仅因林雪的姘头与对方副总是战友，这才拿到与江家合作的资格。哼，小小的林家也配和我合作？给我安排一下，我要去见林家家主。董事长放心，一定办妥。晚上8点，宋忠召集了全城的黑道来体育馆的废弃擂台。妈的，这宋阎王搞这么大排场是想做什么？三炮哥，会不会是宋阎王想搞个黑道盟主，故意摆个擂台吓我们？哼，我难道还会怕他？我可是请来了拳王杨刚，要是宋阎王敢上擂台，我就让杨刚上。大佬让我召集这么多人，他到底想干什么？大哥，你再不说点什么，他们就快打起来了。各帮派齐聚生死擂台已久，这些素有恩怨的黑道分子们躁动不安，随时都可能爆发混战。再等等，还有人没到。就在这时，铁狼走到宋忠身边。人齐了吗？那位没来吗？铁狼没有说话，只是看着擂台中心。此刻，一位戴着面具的男子出现在擂台上，吸引了全场的目光。宋忠一眼认出那是楚修。他怎么上去了？妈的，还戴个面具，装腔作势。
杨刚，给我上！放心，这里是我的主场，我会打的连他妈都不认识他，要死的还是活的，死得越透越好。得来！妈的，刘三炮这狗玩意儿，居然把杨刚找来了。坐下。是。兄弟，明年的今天就是你的忌日，你们有人让我来许你的狗命。这个眼神好熟悉，我是不是在哪见过？2秒后，杨刚瞬间僵在原地，双腿发软。我打他！杨刚，你在干什么？快打他！我不知道是您，如果知道是您，给我100个胆子，我也不敢上擂台。杨刚还没开战就先跪下了，这令刘涛颜面尽失。操，废物！你们一起来吧。喵了个咪的，老子今天就让你知道花儿为什么这样红。一个个看什么看，上去干他！干他丫的！对啊，我们这么多人，难不成还怕他一个人？那位不会有事吧？不过下一秒，他整个人都看愣了，所有冲上去的人在一瞬间就被楚修打趴下了。不错，看来实力的确恢复了，现在大概恢复了1成半。一群废物，看我的！这是加强肉体战斗力的激素药，去死吧！刘涛冲上前，楚修转身躲避，再一脚将刘涛踢在墙上，墙上瞬间留下一个人脸印记。刘涛从墙上掉下后，立刻跪在楚修面前，全场人看懵了。这时，宋忠跳上擂台，宋忠拜见老大。刘涛拜见老大，众人纷纷跪倒，如潮水般涌向擂台中央的楚修，尊其为南城黑道之王。很好，南城的黑道只需要一个帮会，明白吗？明白，我一定会给您办妥。楚修点点头，和铁狼一起走出体育馆后，两人坐在车内。对了，龙帅，那个刘涛怎么处理？把他今天注射的药弄一份过来。还有件事，南城新任知府在半个小时前赶到了雪竹林大厦，我让人安排他在大厅等您。回去吧。与此同时，林雪受林子阳邀请来到安利拉法式餐厅。林家主，你考虑的怎么样了？很抱歉，我现在还不能做出决定。我给你2个选择：一，收下1000万，签转让合同。林家主，你看窗外的景色美不美？还可以。既然林家主也觉得可以，那我就继续说第2个选择了。第2个选择，我把你从这里扔下去。你是在开玩笑吧？整间餐厅的信号都被屏蔽了。林家主，请做出你的选择。如果我说不呢？那就别怪我心狠了。我林家主，我的耐心是有限的。这样吧，我最后再给你10秒。太子湾项目对楚修特别重要，我绝不能交出去。10、9、8，我不签。很好。林先生，你就不怕江景玉知道后和你取消合作吗？我可是林家新家主，分量可比你重多了。把他给我扔下去。就在这些保镖即将靠近林雪时，2个龙神卫冲了进来，围在林雪身边。哦，想不到林家主竟然还随身带着保镖。也好，全给我扔下去。你姓林？是，在下凌云山，是南城本土人士。5年前幸得雷秘书长提拔，这才有今天。接下了太子湾项目的林家。没错，林家能够接到这个项目，简直是3生有幸，是我林家祖上应得庇护啊！行了，你可以走了。楚先生，以后在这南城地界，但凡有任何用得上我凌云山的地方，您直接开口就成。龙帅，嫂子出事了，他最后去了哪里？安利拉法式餐厅，和林家林子阳一起。凌云山听到林子阳3个字，顿时愣住了，下意识地转头看向楚修，却是眼睛一花，因为楚修和铁狼用更快的速度从他身边走过。这件事情肯定和林家有关，我也要去看看。凌云山走出雪竹林后，发现楚修和铁狼早已离开，自己只好独自开车前往餐厅。保镖们疯狂进攻，最终将2名龙神卫死死压制。林雪惊慌地向门口逃去。就在林雪即将被抓住的瞬间，一股无形气浪骤然震飞所有追兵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怎么不能来？我想起来了，你就是林家主的那位姘头吧？好大的狗胆！铁副董，这事儿可怨不得我，是林家主不肯配合。不过我提醒您一下，林家没有资格参与太子湾项目，这太子湾项目交给我林家独家代理，岂不更合适？你就是楚修吧？如果今天想活着离开，你就劝他签下这份合同，不然怎样？不然我让你们今天都死在这里！你一个小小的姘头，
竟敢动我！今天老子不把你剁了喂狗，老子就不姓林！你们都给我听好了，谁能弄死他，我立刻给他1000万，升他做集团副总。我看你怎么活！然而，他的笑容在下一刻就僵住了，因为这30多个黑衣打手全被铁狼一个人拦了下来。楚修走到了他面前，怎么会？怎么，你想杀我？江家和雪竹林在我林家面前算个屁！知道我伯父凌云山吗？新任南城知府，你他妈不是很牛逼吗？有种就杀了我！你不会以为自己靠着凌云山，我就会饶了你吧？此时，凌云山跑到餐厅里。楚修，我伯父凌云山到了，如果你现在把我放下，自断双手，我可以放你一条狗命。哦，是吗？楚先生，求你饶了林家吧。伯父，你这是干什么？闭嘴！你惹到大人物了。凌云山，你们林家得换一个新家主了。我明白，我明白。楚修将林雪送回别墅门口。雪儿，你为什么不签字？如果我晚一点到，你可能真的就危险了。我只是不想让你失去那个项目。林雪，我希望你记住一件事。什么事？这世界上的任何事情、任何东西，在我的眼里，都远没有你的一根头发重要。我先上去了，这么晚了，西西肯定饿坏了。雪儿，别再躲着我了，西西该有个完整的家。我会考虑的。林雪离开没多久，楚修的手机就响了起来。什么事？龙帅刚收到急报，北湖、南湖、东江3省的巡查使正秘密赶往南城，将直接调查程康安之死。我知道了，继续搜集情报。是。第二天，林雪正准备送西西上学，开门就看见楚修站在门口。爸爸，阿修，你怎么来了？和你一起送西西上学啊。这会不会耽误你上班？没有什么事比你们还重要。就在楚修准备打开车门时，一辆保时捷停在他们身后，一个女人从车上走下来。楚修，好久不见了。你谁？这么多年了，你还是这样。不过嘛，我喜欢。对了，你肩膀上的这个小女娃是谁呀？你的妹妹吗？你是坏人。小娃娃还挺有脾气。不对，都过了这么久了，你妹妹早就长大了才对。这小孩是谁？你是楚修的朋友吗？你好呀。他是谁？这是我妻子和女儿。不可能，你怎么可以和我以外的人结婚？与你无关。楚修说完，就带着林雪和楚西西坐上车，直接离开了。与我无关。楚修，这些年来我为了你拒绝了多少人，你可倒好，妻女双全，最后跟我来一句与我无关。走路不长眼啊，没看见这里有个人吗？唐小姐，你想要夺回楚修，其实很简单。你是谁？你怎么知道我喜欢楚修？唐小姐别紧张，我是王凯，您忘了？王凯？哦，我想起来了，你是王家分支的人。对，是我。你有什么办法？这里眼杂，我们不如换个地方，我和你慢慢聊。好，走吧。随后，两人来到了一个私密性很好的咖啡厅。事先警告你，你要是敢糊弄我，我不会饶了你。唐小姐要夺回楚修，最简单的办法就是毁了她身边的女人。你想让我派人去杀了她？当然不是，唐家是南城的媒体行业巨头，只要唐小姐愿意把一部分媒体权柄交给我，我保准让那个女人身败名裂，自动从楚修身边消失。我就信你这一次。记下这个号码，要怎么做你直接跟她说，我会提前打好招呼。多谢唐小姐。只要你能把那个女人从楚修身边弄走，我不关注过程，只要结果。唐小姐放心，你我各取所需。林雪走进办公室。大家早。学姐，您看新闻了吗？什么新闻？就这个呀，我还以为学姐您知道呢。林雪看了一眼她的手机，愣住了。只见上面是一则林雪未婚先孕的谣言，配着一张尺度极大的图片。这不是我，这肯定有什么误会。林雪翻看评论区，发现下面全是骂自己的言论。这样的我还配站在他身边吗？如果我和他在一起，会不会影响他的事业？龙帅，不好了，嫂子她怎么了？嫂子她一个劲儿要带着西西小姐搬走，属下死活拦不住。为什么搬走？你和我一起去看看。麻烦你们让一下，我要带着我女儿出去。妈妈，我们要去哪？西西乖，妈妈带你去个新地方，开始新的生活。雪儿，你怎么突然要搬走？我和西西麻烦你太久了。西西也是我女儿，她麻烦我是应该的。不对劲，我和雪儿本来相处得好好的，今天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你要是也敢劝我，我就再也不跟你说话了。
那你先告诉我你要去哪儿。我不会告诉你的，我们之间到此为止。爸爸，去给我查，怎么回事？是。半个小时后，楚修回到办公室，铁狼拿着一份文件递给楚修。龙帅，查清楚了，您看，这是谁做的？是南城最大的几家媒体，他们都隶属于唐家，而唐家是南城的巨头家族之一，掌控着南城80%以上的媒体产业。点齐300龙神卫，去唐家。是。而此时的唐家正在举行家族宴会，为唐洪家主庆生。新上任的赵氏府长也在场。赵氏府长肯赏脸来参加老朽70寿宴，老朽不胜感激。老唐家主客气，我赵得意今天在这里打包票，只要我在南城1天，唐家就将持续今日的辉煌。那就多谢赵氏府长了。跟我抢男人，活该。就在这时，楚修一脚踹开了唐家的大门。是哪位朋友来访？他怎么来了？不会发现是我干的了吧？你是谁？竟敢擅自调兵，简直是反了天了！这跟你没关系，别打扰我们老大办事。所有人都看着楚修，发现他的目光放在唐冰冰身上。你一直看着我干什么？你不会是想追求我们家冰冰吧？我呸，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，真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。唐冰冰，你做了什么心里清楚，我限你半个小时内把事情的真相说出来，否则你们家的人都要死。竟然还敢威胁我女儿，看我不好好收拾你！龙帅，外面清理干净了。做得很好。好啊，胆敢当着我的面杀人！赵得意一边说着，一边掏出手机，正准备打电话，却发现信号已经被切断了。哎，信号呢？小子，我警告你，唐家可是省府长的远亲，你敢对唐家长孙女出手，他不会放过你的。聒噪，掌嘴！你敢打我？此事要是被省府长知道，绝对饶不了你。楚修，你想对我做什么？我问你，你对他做了什么？他在你心里就那么重要？我可是追了你整整12年啊！慢，年轻人，我不知道你们之间有什么过节，但看在省府长的面子上，还望你留我们唐家一条活路。那我就看在唐省府长的面子上，饶你们一命。铁狼，把他杀了，尸体交给凌云山处理。自今日起，唐家上下不得外出一人。他居然敢直呼南城知府的名字！是我可是南城市府长。楚修走出唐家，开车回到办公室。龙帅，知府凌云山发了通告，市府长赵得意在送往医院的路上突发心脏病死亡。告诉雷洪，不管他用什么办法，让南城市府长这个位置空上半年。是。另外，唐家全员已经被封禁，不会有半点信息被透露。属下还查到污蔑嫂子这件事的幕后黑手是王凯。我知道了。我现在已掌控南城商界、政界与黑道，还有军权还没有掌控。龙帅，还有一事，属下想了想，觉得还是应该请示一下您。说。属下曾经的部下火鹰想要觐见龙帅。准。龙帅稍等。5分钟后，铁狼带来了一个年轻人。火鹰参见龙帅。你见我是有什么事吗？属下近几日会在南城的驻防部队视察，只要龙帅有需要，我随时都在。我知道了，你先出去吧，我会找人再联系你。是。龙帅，据秃头交代，买凶者是省府郑家，郑家背后站着巡抚陈家，线索到陈家就断了，目前查不到更高层的指使者。继续查，一定要查出幕后黑手。龙帅，需不需要通知灰熊？他知道该怎么做。对了，林雪现在住在哪里？嫂子现在住在关梦磊家中，在下已经安排了人守在附近，龙帅大可放心。好，你出去吧。雪儿，你明天能不能来一趟？西西还有一些东西放在这边。好，我明天会来的，这是最后一次。自从吕家倒台后，林子就攀附上了军方的旅长樊龙。樊哥，你可要替人家做主啊！小宝贝儿，你就放100个心，我已经全部都安排好了，绝对妥当。真的吗？你放心，明天我就以搜查失踪士兵为由，派警卫连包围雪竹林大厦。楚修如果配合就算了，如果敢反抗，就直接拘捕他。只要他到了军营，该怎么处置，还不是我一句话说了算。樊哥真好，人家就知道你最有本事了。楚修，你给我等着，老娘这次绝对要弄死你。第二天，林雪走到雪竹林附近。我只是来拿西西的东西而已，可我明明说过不会再见他，
好纠结，我到底要不要上去啊？此时，3辆军车开到雪竹林大厦楼下，许多士兵从车上跳下来，围住雪竹林。林雪吓得躲在一边。这是什么情况？阿修不会有事吧？与此同时，雪竹林内部的龙神卫迅速将雪竹林大门封锁起来。怎么回事？这属下也不知。龙帅，属下收到情报，说是有2个士兵在我们雪竹林失踪了，要强行进入搜查。火鹰是西将军区第3军的副军长，我这就去让他下撤退令。电话没通，看来对方是有备而来。龙帅，属下还查出此事是由林子挑起，是他撺掇南城驻守部队长官樊龙拿您回军营。这个林子果然是一枚好棋子，我想什么他就给我送什么。无妨，我去一趟，这里就交给你们。是。经举报，你涉嫌杀害我部士兵，跟我们走一趟吧。我跟你们走，不要伤及无辜。好，上车。楚修跟着上了车，很快3辆军车就离开了雪竹林大厦。阿修，这是怎么了？林雪，你想救他吗？姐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问你，你想他活着回来吗？当然想。我告诉你，抓他的人是南城驻防部队的长官樊旅长。不出意外，楚修看不到明天的太阳。姐，我求你放过他，只要你放了他，我愿意做任何事。什么事都可以。对，我愿意为他做任何事，只要你放过他。我的好妹妹，你还真是痴情啊！既然你想救他，那就一命换一命。只要你喝下这个，我就留他一命。好妹妹，你只有1个上午的时间可以考虑，考虑清楚后，你知道该去哪找我。我明白了，我很快就会给你答复的。妈妈，你眼睛好红，是不是谁欺负你了？没有，妈妈是眼睛里进了沙子，所以才会这么红。妈妈，要是有人欺负你，你记得跟我说，我替你打他。好，我们西西最乖了。妈妈今天要告诉你一件事情。妈妈，什么事情啊？妈妈要去一个很远的地方出差，要去很久。你今天放学后在幼儿园里等爸爸来接你，千万不要乱跑，知道吗？妈妈，你要去哪里出差呀？为什么要很久？我舍不得你走。西西要听妈妈的话，等我工作结束了，我会来接你的。说完后，林雪就离开了幼儿园，来到以前的林家。怎么样，想好了吗？你怎么保证你不会骗我？我的好妹妹，事到如今，你还能信谁呢？要是你骗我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。真是个蠢货。你放心，楚修马上就来陪你了。1个小时后，楚修被带到靶场，刚进去就看见一个男人朝他走了过来。你知道我为什么带你来这里吗？你想请我喝茶？他奶奶的，今天老子就要在这里毙了你！哼，樊哥，就是他一直欺负我，你可要给我讨回公道啊！你他娘的狗东西，连老子的女人都敢惹，你说你是不是找死？放心，我保证他活不过明天。亲爱的，不要杀他。哦，我家小宝贝改变主意了？不是，比起死亡，我有更好玩的事情。我要你废了他的双手双腿，让他成为一个废人。更何况，已经有人代替他去死了。你说什么？林子，我给你10秒解释清楚。我只是告诉了我的好妹妹，想救你就得一命换一命。你猜他怎么着？他还是那么的傻，居然相信了我。你对他做了什么？也没什么，就给了他一瓶毒药。你可以猜一猜，他是喝了还是没喝呢？你欺骗了他的信任，你有什么资格做他姐姐？楚修，这是你的报应。你让我生不如死，我也要你痛不欲生。小子，这里是老子说了算。我家小宝贝决定给你一次活命的机会。一个个都他娘的愣着干什么？开枪啊！快动手啊！你们是想造反吗？师座，这人故意潜入军营，属下断定是敌国派来的间谍，还请师座下令将其击毙，以保障我军机密不被外泄。师座，叫副军长，都他娘的愣着干什么？立刻给我回去跑20拳，谁敢漏1拳，军法处置。把解药给我。没有解药，有种你就杀了我，反正你现在已经救不了他了。你以为我不敢？快说！属下已经找到了嫂子，只是她现在状态很不好。我马上就来。楚修，你现在见到的只能是林雪的尸体。你给我等着，我处理完这件事再来处理你。楚修一脚油门踩到林家，飞快跑进林家客厅。雪儿，龙帅，嫂子在这里。雪儿，
你怎么这么傻？为什么要一命换一命？我根本就不会有事。你们先出去。属下明白了。等铁狼离开后，楚修周身冲出金光，最后全都钻进了林雪身体里。做完这一切，楚修无力地倒在地上。雪儿，我绝不会让你死。龙帅，你的实力本就没恢复多少，再这样下去，说不定会影响你自身的实力恢复。这不重要，我要救雪儿。龙帅，你立刻去请嫂夫人，我要亲自去洪州找个人，希望他还在。你要去找谁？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我先送龙帅他们去医院。我知道了。与此同时，白灵坐在沙发上，看着楚河留下的信封。楚河走之前让我找个时机把这个交给阿修，可是阿修现在这么忙。嫂夫人，现在龙帅和嫂子危在旦夕，还请嫂夫人跟我去一趟医院。你说什么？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事情紧迫，嫂夫人还请上车，路上我和您慢慢说。好，我们快走。楚修比林雪先醒过来，他看着一旁的林雪，雪儿的伤太重了，光靠我的龙气是活不下来的，只能去碰碰运气，看能不能找到天下第一神医。龙帅，嫂夫人来了。阿修，小雪她怎么了？大嫂放心，她只是睡着了，等睡醒了就好了。没事就好，没事就好。龙帅，探子刚才传来消息，北湖、南湖、东江3省巡查使已经在半个小时前到达了南城，还召集了南城政界所有高层开会。我知道了。对了，阿修，这封信是你大哥留给你的，你回来这么久，也该还给你了。少阁主，就当我鬼牙求你。龙帅现在一直在以自身龙气为嫂子续命，这样继续下去，凭借龙帅现在的身体，撑不住多久。算了算了，懒得跟你磨叽，算你运气好。要不是我恰好经过洪州，我看你去求谁？鬼牙在此谢过少阁主，我们现在就走吧。哎，你急个什么鬼？等一下，我忘了个东西，楚修那逼崽子一会儿铁定得问我要。少阁主，我们时间紧迫。不急不急，真要死人也不差这个8小时。阿修，我虽不知道楚河给你留了什么话，但是无论遇到什么，你一定不能鲁莽。大嫂放心。楚修这才知道，父亲楚川原是西江楚家的嫡长子，因与帝京于家的母亲相爱，被2大家族赶出门。多年后，父亲惨死，母亲失踪，是大哥一手把他和妹妹拉扯大的。让鬼牙立刻来见我。龙帅，鬼牙去洪州了，现在应该在回来的路上。他去洪州干什么？属下也不知，他就说自己去找一个人，现在应该已经找到了。等他回来，立刻让他来见我。是，还有一件事，龙帅，凌云山从市府大楼派人传信，3省巡查使在会上决议，准备明天来雪竹林视察。先派人把我大嫂送回去。是。一定要注意自己安全。我会的。铁狼，即刻以雪竹林名义发出邀请，明天上午，雪竹林董事长将在九州大酒店亲自宴请，为3位巡查使接风洗尘。是。龙帅，需不需要为嫂子找最好的医生来？不用了，立刻派人遍寻全国，找到谷雨。不用找了，等你找到我，黄花菜都已经凉透了。怎么不欢迎我？那我走了。快来看看。你要不要这么着急？好歹我也是大老远赶过来的贵客，你连口茶都不给喝，上来就让别人干活，你把我当人还是当畜生了啊？整个龙国之内，恐怕只有少阁主谷雨能够这样和龙神打闹了。居然是箭毒木。箭毒木是什么？见血封喉总听过吧？就是这种毒的别名。最快20分钟，最迟2个小时，中毒者必死无疑。他体内的毒进得太深了。你不是总说自己医术天下第一吗？一个小小的箭毒木就把你难住了，你还算什么天下第一？楚修，你丫二大爷的，这张嘴怎么越来越臭了？本少阁主什么时候说救不活了？我敢说自己医术天下第一，哪个敢说第2？那你倒是快给我救人啊！我今天先用点药稳住他的心脉，省得你在这里用龙气吊着。就你现在这副衰样，你觉得你能吊几个小时？还有，我现在就回洪州分阁去准备剩下的药材，准备好后我会通知你，到时候你要立刻把他带到洪州天一分阁，绝不能有一点闪失，否则华佗都救不了他。我明白了，一个你用，一个别人用，我会全力替你监测朝廷动向，你也要多注意，别泄露了身份。我知道了。鬼牙，你立刻随谷雨一同去省城洪州，彻查洪州楚家近50年来所有变动。是。晚上8点，楚修坐在办公室里，刘涛站在他旁边。交给你一件事，
先生吩咐就是。半个月内在洪州打下属于你的黑道地盘，做不到，自行了断。老大放心，要是我做不到，那就说明我刘涛无能，您留着我这颗脑袋也没用。龙帅，西西小姐的新幼儿园已经选定，地址就在嫂夫人居住的庄园附近。酒店那边安排的怎么样了？